I am the director now. 七六 ready one 啊，五，先鼓掌，对，还往前走啊，二一 fitting camera one 鼓掌，好，请他下来。 My friend asked me, said that TV work is very hard. How can you manage it? And I think it belongs to a man. Well, I tell him, I just love it, so I can take it. 这个是什么时候接受的访问？这个是我36岁那一年，应该是1975年吧。所以在台视的年代的，在台视工作的时候，那时候是美国的一个电视台，他们来台湾。 找了10个职业的女性，谈谈他们的这个生活、工作情形，然后在电视界就选了我。所以你就强人呢？不是强人，你电视界强。因为那时候，那个电视刚开播没多久，那个草创初期，没有人跟我竞争，所以我很容易就出来了。可是从小的时候，侥幸。我就觉得说，因为我。 刚有偷偷跟黄导播讲，因为我从小是电视儿童，看很多的电视节目。那时候三台最常停顿的是台视，然后我就常常看到，不管是监制、制作人，或是导播，都看到庞怡安这个名字，我就以为他是一位男士。是，我这个名字是很像男生。对，一直到我真的进大台前，知道有一位监制，才知道是导播是女性。 所以你一个女性在那样一个对我来讲，那个很多男性的职场，你怎么样去统御他们？可以这么说哈，因为我在光脊社开始受训练，以后才渐渐成为一个导播。是。那在受训期间，在那个台视是51年才开播的，那我是在50年就在光脊社受训。那受训完了以后，就是刚。 台视开播了，我们，光脊社是一位是一个天主教的一个文教视听服务社，它有很多神父都是受过电视训练的，那都是我的老师。那我们在参加台视的电视剧的时候，那是 live 播出，你没想象到，就等于是一个把一出话剧立刻播出到。 观众的眼前，那就比如说是新闻了，新闻都是 live 嘛，那可是用戏剧用 live 播出是非常非常困难的，超难的。而且那个时候我可以请教，那时候剧本是都事先写好，还是也有可能是前一天或是当天才拿到？那是不可能，前一天的是不可能完成的。那是 mission impossible， 所以要提早，大概1个月左右，就要把剧本都排演好，而且。 要1个月的时间以前，那是不是我可以这样说？等同于像我以前的，就是舞台剧的排练，对，完全像舞台剧，先走台走货，没错。然后您都一定要在现场，然后一直到就是要录的那一天，全部从头到尾就让您来指示同，就是哪一个人讲话，就是敬业的演员，他就很开心的follow我们的排演过程。我们排演过程是。 有很多次的排演，是一个是对词儿，是第一个。对词儿叫对，差不多1天到2天。然后对词儿如果对不好，你觉得每次对词儿他都演不出他内心戏，等于广播剧了嘛。我们就听他的广播的声音是不是适合这个演员的个性。如果不适合，我们立刻换。就换角。然后就等于排演过滤到很最后一关了，就是说，哎，他可以演这个角色了，我们再开始 dress rehearsal， 就是让他固定演这个角色，而且换上服装，然后也没有布景，就在地上画很多线。就像那个设计图一样。我们以前贴哪里是窗子，哪里是那凳子，哪里是门，哪里是干嘛？就哎就。
画好了线以后呢，我们就在线里面拍，就在布景里面拍。是。然后这最后就是人要 camera 来参加、哦，所有的摄影师要来参加。是。因为要知道我们要分，要事先分镜。没错。因为是 live 嘛，你不能够说现在是录影，哦、我们 NG 的重来，是一场戏拍一天，那是不可能。我们一个小时，你要搞也要拍到一个月左右以上。是。那才会能够收，是能够正式的到电视台来播出这个立即播出的电视剧。所以说，虽然说排练那么久，嗯，但是到录影那个时候也是非常压力非常紧张的。对呀、啊。那如果说做不好，也是有可能被骂的。所以导播就很凶，被人家说他是女暴君。对，女暴君怎么来的？下一段告诉您。我是谢嘉勋，您现在所收听的是《用心深呼吸》。用心深呼吸，与大地共生息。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林嘉丽。您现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 FM103.3，每周六7点与您在空中见面。今天为各位所介绍的来宾是我们非常资深的电视人庞怡安，庞导播。你好，导播。导播，刚刚我们提到啊，嗯，女暴君这个三个字、嗯、你觉得有没有污蔑你？有点冤枉我。有点冤枉。为什么哈、嗯、因为我被人说为女暴君的时候，那是我在做 live 播出，就是电视剧的 live。 对、哦，那是跟舞台剧一样，是他不能够犯错的。对，所以刚才我有讲过说我们排练要一个月嘛，没错。所以在一个月当中，我刚刚也讲过说我要换演员嘛。是。那换演员有很多条件嘛。那第一换演员刚才我讲了，就是他不适合，他声音表情已经告诉我他不适合这个角色、嗯、那我们就换。是。换了以后呢，第二个条件就是说，你会不会背台词儿？记不记得起来？对 ，live 的时候你会不会走到一边啊？空掉了怎么办？接不下去了怎么办？对、嗯、所以有些的演员他就是比较资深，他不是第一次参加演出，他就玩帅、嗯。他比如说他排到第二个阶段的时候，我第二个阶段的时候我要他们走位嘛，嗯、走位，然后我同时我也在我的剧本上要 mark 很多的那个 camera 的那个镜位。对，因为要跟你这个有关。哎，这段戏里面有四个演员，是，那我有三部 camera、嗯、那我就要跟上面设计好哪几部戏的时候，哪几个台词的时候是要用第三个镜头、嗯、那谁的特写的时候我要用第四个镜头。是。那我分好的镜头呢，我就会在现场说，哎 ，take one， 这演员就向着我的方向在做戏。是。那有的这个，不是很敬业的演员，他说我一定会演得好，他就那玩帅，啊、嗯、就不演。不动。哎，我就看了很生气，我就我的这个女暴君的神态就出来了。是。我就说，哎，我说某某某，你会不会演？嗯。他说：“导播，你上去我就会演。上去的意思就是我到副控室，对，要读秒了，五四三二一，他就来演了、嗯，他就来真的。”我说：“那你是第一次演我的戏吗？”嗯，他说：“是的。”我说：“好，我告诉你一个规矩。”我就把另外一个演员，很资深的演员，很有水准的演员，我说：“哎，来来，你过来，你站旁边，你演给他看。嗯”啊、嗯，然后那个人就照我的听演给他看，然后他就。不，我这么一讲，我说你如果你再不演戏给我看、嗯、我立刻换你，你不要认为我来不及换人换角。我说我警告你，我说做一个演员，我说他第一要有敬业精神、嗯、你不但会背词，你还要把你能演的到什么程度你要演给我们大家看、嗯、到时候我错不得的，你一错了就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你不会演戏啊。没错，这样我们对不起观众啊，因为你也想把他最好的那面呈现给观众。所以我这么当然我说话的那个
情绪没有现在这么镇定。是，我不会骂三字经，可是我说话是很绝的。我完全懂，如果我是导播那个位置，我也骂人呐、啊，太不敬业了。所以我的意思说，我虽然不是很粗俗的去骂他，嗯、可是我的说话很不好听。就出去，哎，对，走，你我换掉你，你不要演戏，你再这样继续下去了，你给我出去。我完全理解你。所以后来他就很怕我。我还举例子，以前我们的在那个时代的童星就是八哥跟陈凯文啊，这两个人前辈都是那个时候，对，那个时候他们才七八岁吧，嗯，天不怕地不怕，是只有碰到旁边就害怕。一拍戏的时候一拿剧本说，哎，这个戏是不是有没有庞导播？没有啊，那好，没问题。然后说这戏是谁的？是庞一安，庞导播。哦，赶快来背词儿，就怕挨骂。所以其实导播真的说被称为女暴君真的冤枉，她只是敬业，想要呈现最好的那一面给所有的观众朋友。我想听众朋友刚刚听完这一段，我觉得也好像走了一段我们的幕后的一些历程哦，因为我也是第一次听导播这样子说。我对于三十年前的创作环境也不是那么熟，因为我是从剧场跨界来到电视圈，嗯、我也没有进过棚，当年是排戏排个月才开始录影这种人生、嗯，我觉得非常开心可以听到这一段呢。对，可是就是因为这么高压，这么紧张。可导播那时候你结婚了吧？你说51年，我是没有。我 live show 的时候，我那时候还没有结婚呢。 live 的还没有 live 55年结婚，我是57年才进台视。是，因为进台视之前我是我做导播是跟着光启社的整个团队，PDFD 演员，就是借摄影，借那个台式的摄影棚的人员，是技术人员，我们所有的软体、剧本什么都是从光启社带整个带过去的。哦，所以那时候我开始做，我是 AD。哦，那后来我出国训练以后，我就是 AD。是听众朋友 ，Assistant Director。就是助理导播，助理导播的意思。嗯、对对对对。嗯，那 FD 是。Floor director 是现场在底下的，因为他要在上面，所以的上面就是 floor director 操控所有的摄像头、摄像机，对每一个镜头。这个时候给这个演员特写，这个时候是带两个人，这个时候是导播都要分镜，对。所以他其实要做好多功课。嗯，所以那个演员因为不讲那句台词的时候，他就没有办法下。就是我现在要给你的指令说给他没有演戏，对对，所以真的是冤枉导播。嗯，所以我那时候很凶，凶是应该，那样子我脾气也真的整个压起来。还有一次我讲笑话给你听，有个女演员，她很会演戏，可是她就是眼泪掉不下来。哦，那我就跟她讲了很多方法，她都做不到，可是她很敬业，她不是不敬业，她就跟我说，导播。你可不可以掐我？你掐我，我痛，我就会哭。我真的吗？我说可以这样子。他说可以，我就掐，用尽全力去掐他、哦，结果他真的哭了。所以真的就拧到乌青。就外面看的人都不知道，因为我在虐待他，对，其实他在处罚他。结果他跟我说你可以掐我。哦，所以其实演员真的哭不出来也很辛苦，其他的工作人员更辛苦，因为他要想尽办法让他那滴泪。流出来的时候好看，观众说好感动，没想到背后在那，啊，真的好好笑，好笑，很可爱。对，嗯、可是导播那时候工作那么压力那么大，你怎么顾好家里的小孩？那要感谢我的父母，现在他们都在天上，因为他们很支持我当导播，因为我爸爸本来让我当个老师，我跟他讲我。对老师我不敢做，因为老师要一直教两年三年都要说同样的话，重复，他不可能有新的东西，对，那我这个人就很不会 repeat。 嗯，因为即使 repeat 你也要有找到新的，对新意，对对对，我每次讲话都不一样。嗯，我不能够一字一句的完全 copy， 所以我不够资格当老师。嗯，那我跟他讲，我说我想做导播啊，我那时候我已经念大学了嘛，
我爸爸本来让我去念师范，然后后来我自己坚持要念台大啊，所以我爸爸后来虽然说服不了我，我爸爸也很开通，他就支持我。那我跟他说，我进了电视台以后，就一直没办法照顾家里，那我父母就替我照顾小孩，所以完全没有后顾之忧。我今天所以有今天，我没有父母的话我做不到。所以小孩是妈妈照顾，我很感恩我的父母，他们非常伟大。那先生是谁照顾呢？所以我离婚了。哦，真的？哦，所以一开始就没有办法好好照顾，所以就变成自己独立。对对对，所以我不是一个好太太。所以其实我今天什么都认罪了。导播把秘密告诉我。因为做不好一个太太，你要走到离婚这个程度，不是单方面的。没错，就是因为其实我们真的全力投入在工作的时候，难免会比较疏忽于家里这个区块，对不对？我完全懂。我拍戏拍到一塌糊涂的时候，我都不扫地、不拖地，然后不洗碗，我看起来完全是因为没有办法好好处理家里的事情。可是跟你讲，我妈妈很厉害。因为他在我50岁的时候，让我做一件事情，我就以后就改变了我很多毛病。嗯，什么事情呢？我们要待会儿再告诉你。对，秘密好多，我觉得我已经慢慢踏入一个哇，好多故事的境界，您所不了解。不知道、不清楚、不明白的庞怡安导播，在下一个阶段告诉您。用心深呼吸，与大地共生，这是每天要做的动作，也是每个星期六早上7点到8点都要听的节目哦。叶树山加上谢嘉勋还有林嘉丽一起给你用心深呼吸，在中广流行网。深呼吸，与大地共生息。欢迎收听用心深呼吸，与大地共生息，我是林嘉丽。今天为您介绍的导播是庞怡安女士，非常开心她来到现场跟我们聊聊她人生经验当中好多的小故事。我记得我小时候是看庞导的戏长大的，所以他除了我没有经历过的那些 live 演出，刚刚大家所听到的，还有呢很多戏是有原著剧本改编的一些电视剧，比如说原著啊，比如说有华言那是在台视，对，很多的台视，对对，很多台视，很多的8点档都是这样的，都是导播制作的，而一直到大爱台这边戏剧是真人真事，那真人真事跟之前的所谓的有故事性的、有原来的设定的主人翁会怎么样发展、延展成怎么样，那个都是我们设定的，跟真人真事一直在发展中的，对你来讲有什么样不一样的挑战？其实你说小说改编的跟我们大爱电视台现在做的专有的那个真人真善美的真人真事故事，其实蛮像的，到底没有什么很大的区别，也是一个故事，也是他们家的故事。可是除了这个这个原著改编的跟很像以外，现在目前很多台播的戏剧节目都是创作的，是他可以随他异想天开，对，想到哪儿就写到哪儿。怎么编？人死了后可以复活，复活以后可以再死，对，对不对？他死掉还可以跳出来再换一张脸，对，还可以回到未来，回到一会儿跳到过去，一会儿回到未来。那我们大爱台是不能这么做的，我们大爱台上人再三的嘱咐我们要做真善美、真实的故事，真实的人生。所以这方面就以我们在别的台做的戏剧节目完全截然不同。好，截然不同。但是我所听到的、所接触到的很多本尊，也就是故事的主人翁，常常会说：“我的故事没什么啦，很平常啦，就像那个草山春晖，所有的，比如说明善师兄，他们都说啊，我们家故事真的很平常，没什么。可是怎么会让您拍成这么厉害？”这个是因为，人都是这样子。局，你人在局里面，局中人
他不会想到我做了很多好事，他看不见他自己无意之间正在做好事，他没有发现。嗯，可是他讲给我们听的时候，我们就发现，哇，你这个个性太美了，受到启发，你这个教育意义太大了。嗯，所以他本人浸在里面，他本身就是好人嘛，他们就觉得他不觉得我这个是很平常啊。对，他也在过生活，可是听到我们耳里，我们就觉得这个是太感动人了。嗯，所以我们就有了这个，我们就带着制作人、编剧跟所有的这个工作人员去挖他的故事。嗯，那有时候我觉得，我形容一下我们现在这个团队，就像一个征信社，去挖人家的隐私。是，常常我讲说，看他脸色变了，我说，哎，你有故事没有跟我讲哦？你赶快告诉我。我说你要告诉我，我才能知道你到底做了什么事。我说如果这个戏这个故事是不能播的，我会告诉你，我们就不我们就不把它写出来嘛。嗯，如果是好的，我就可以把它发扬光大。嗯，让就真是做到寓教于乐，然后让观众就获得很多很好的道理。嗯，然后他重新做人。嗯，那现在经过我这么解说以后呢，本尊都吐露很多的不能告诉别人的事情，那我们就在这里面筛选。所以做大剧场对我实在太有利了。是，我就被一些，你看我现在目前做了，进来播出的竹南往事是84部，84部戏，84档戏了。就说84里面还有很多本尊，每一部戏里至少有5到6个本尊吧。对，那个每个本尊都是在慈济做的很资深的慈济人。对，那他们的行为，他们的道德观念都是顶尖的好。嗯，那是不是我84部要乘一个6，你看是多少的结果。嗯，我还现在算不出来，我数学很差。嗯，那我就是那么多84乘6的道理都在我的脑海里面，在我的内心。嗯，那我要想办法把这我得到的这个好道理要一字不漏的传给各位观众。是，所以大爱剧场真的是一副资深的很好的道理，你大家一定要切切实实的仔细观赏。嗯，你才会获得这个好的道理，就是会把这些正面的影响，对商人的真法都藏在蕴藏在里面了。但是我是演员就是这样子，我们希望看到好的那一面，因为看到美善我们就会很开心，但是观众就是喜欢看撒狗血啊，那你大爱剧场没有撒狗血怎么办呢？我们当然也知道很多真人真事，他的真实人生可能比很多剧本写出来的东西还令我们意想不到，但是他可能说他不讲。嗯，你怎么样让他愿意去分享那段他觉得不想讲，可是可能会对于人有正向影响的那个转变。嗯，那个转捩点，如果他原来不想要分享，嗯，你有没有印象比较深刻的怎么样去把它引出来，本来不想变成成功的案例？你曹生春晖就是个例子啊。哦，是哦。对啊，他们这四个兄弟讲出来的话，有的人就是我觉得很多事情是罗生门事件。嗯，就是同样一件事情，同样的人，可是因为对照方面有，比如四个兄弟来，嗯，他们讲同样一件，比如说他的那个对方好了，那他的意见都不一样。是，因为每个人都有个人的看法，个人的记忆也不一样，同一件事情口供不一样。是，那你怎么写呢？我们就要跟我们要串供。对，串供。跟老大谈的时候，我就老二说你是怎样，那跟老二说是老大说你怎样。啊，我就是这个串供，串供的话，我们就把它归纳成一个，哎，这四个人要真正的那个道理是应该是这样子。哦，经过再开一次大那个团体会议，然后他们知道，我觉得你说都是那么有个方向在告诉我们，那这个事情不能有这么多面呐。是，那总有一个真相嘛。嗯，那他们就同意啊，原来是这样啊，那也许我忘了，哎，这事情我不知道，其实是应该这样的，这个对，那我们就把它整理出来，有一个方向，有个共同的认同的点，那我们就把它变成我们的戏。所以你不只是一个编织的老师，你还是一个缝补的老师。因为串联，对，就像老师的拼起来，就像跟你讲，我有一盘很珍贵很漂亮的珍珠撒在我这个盘子里面。嗯，你如果没有一条线你怎么串起来？嗯，串不起来。嗯，你现在我就是那根针那根线。嗯，我把那个这个珠子是可以放的第一个，那个珠子可以放第二个，是这样的串联
这串联的这个线就是一个真实的一个事迹。嗯，那我们还是有点编的、嗯、怎么编呢？就是像一幅图画一样。嗯，你这个图画很美了，可是你是用铅笔画呢，你还是用油画呢，你还用水墨画呢，你的方式有很多。对，那就是我们的加添了。对，对不对？然后你的工笔画呢，还是这个印象画呢、嗯、那都一样是这幅画，都一样这个画是很漂亮，可是我们用的方式浓度解那个浓度跟我们解析度、嗯、哎，我们的表现的呈现度，对，就看我们有没有功力把这幅好画做得越来越美，那个就是戏剧的部分，然后很容易让人家看得懂。对，那看得懂他才会接受嘛。嗯，所以这样讲起来，我为什么每次都注重第一集、嗯、然后我也是注重每一集的每一个镜头的画面的诠释的方式、嗯、因为现在的那个手那个叫什么遥控器很容易转走、啊、很容易你有他都是耐性很低的，没错，你稍微有一点东西他不想看他就跳跑了，没错，他就永远回不来，没错。所以我希望着我大爱剧场一开始第一个镜头第一个的阶段就有很多吸睛的东西，先让人家震慑，让人家哎这很特别、嗯、哎这我好像我似同是真实、嗯、曾经相识，而且好像邻居也发生过、嗯、而且我有受过这个挫折、嗯、那我要看下去、嗯、我要继续看下去，是继续看下去。所以我做这工作是上人教我的，就是说你要做真实要做得好看，那要做得美啊，要做得善啊，那我就想出很多方法要达到上人的要求，是，那我们就能够配合做得好，嗯，那就能够吸引很多的人来看，那有一个人来看，那一传十十传百，那有上百的观众来看，我们就可以度很多很多人。对，这就是度很多很多的人、嗯、但是导播你有想到过您从排戏到最后你被设计到进到那个画框里面去演戏吗？那个是巧合。导播呢，他曾经在好多个大爱剧场里头都有客串，那时候都叫客串，因为一天来一下，比如说戏骨阿嬷演的那个最经典，哎，那个讲山东老娘，山东老娘，因为他们要找一个说山东话的，对，找不到，哎。就您刚好是青岛来的，对对对对对对对。那个一子，那个我们可以做一子。一子是什么呢？一子的山东话是什么呢？你要现在告诉你吗？还是等会儿广告以后？广告以后来告诉你什么是一子。我是林嘉丽，您所收听的是《用心深呼吸》。用心深呼吸，与大地共生息。大家好，我是林嘉丽，现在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每周六早上7点在空中与您相见。今天我们的特别嘉宾是庞怡安，庞导播。导播，一子是什么呢？山东话一子就是肥皂。为什么一子不是椅子？椅子是凳子，凳子。山东话都是这样子，它椅子就是凳子。你说那个山东话说肉类啊，肉，哎，肉，哎，然后山东人说不是在叫说那饺子叫裤衩，嗯，苦茶。所以其实隔了一个省份哈，那个语言真的差很多。嗯、所以还好导播那个时候就是因为待过青海，青岛就讲错了，青海又到另外一边去，待过青岛，所以制作单位特别邀请你去演出那个山东大娘的角色。对对对对。那个是客串呐、啊，客串，而且是您自己直播的戏，你也觉得 OK 呀、啊。嗯。但是今年度听说您不仅是客串，您是演自己。嗯，今年的某一档大爱剧场，我们先不宣告什么时候播。哦，对对对，对不对？哎，可是等一下，我还客串另外一部戏，这个月就要播。啊，已经播过了，已经播过了，已经播完了，嗯，都是播完。那个也是本来是请的陈莎莉啊，
来演，结果他因为撞档是撞期，所以他不能来参加。那我看还好，那只有一场戏，那我就粉墨登场啊，化那个大浓妆，以为人家都不会认识我，结果后来没有一个人不知道那个戏是我演的。所以大家可以去搜寻大爱剧场竹南往事，然后再搜寻庞怡安，可能就可以找到那一集庞导播演一个贵妇的角色。对对对，那是今年度的客串嘛。对对对，那个叫客串，但是真实演出真枪实弹演自己跟客串是什么样不一样的感觉。听说啊，制作人昨天告诉我说，您可是有那个一天连着好几场戏从早到晚的呢。对，那三天呢，不止一天。你感受到演员的辛苦了吧？哦，这是我不演出，我也感受到演员真的是很辛苦。嗯，我觉得演员还有 team 也是，制作 team 上山下海，冬天演夏天的戏，夏天演冬天的戏，而且一场戏只要有三个人就要说三遍，对，或者四遍，有六个人就要六遍，或者是十遍，是的，都同样的话，同样的表情，还不能忘。哦，这个真是不是一般凡人能够做得到的，所以我很佩服演员，我很佩服他们，他们能是的那个，而且他能够进入角色里的性格跟情感，随时随地会演出非常感动你的表情，真是不简单，不是一般凡人能够接受得到。那你跟我们聊聊你演自己的感觉是什么吗？哦，很害怕。害怕，因为我们其实演戏的那个训练过程当中啊，演自己跟日常是最困难的。对，所以我就很好奇，就是我们没有人有这样的经验可以演自己啊。哎，我有个想法，让我卖个关子吧，是到看播出吧。看播出我们来那个连线看看大家对我的批评怎样。所以我们在预约导播在播出的时候再邀请他到节目。对对对对，什么叫演自己，那个时候有什么酸甜苦辣，当一个演员到底有多辛苦，为什么他当年立志是从当电影导演的导播，然后甚至成了制作人，他那时候已经把演员剔除在外，那么聪明，因为很辛苦、啊。真的，真的很辛苦。嗯啊，真的是，你有没有觉得这个就是电视行业这么多，然后在整个导播组、导演组这一块，您所经历的都经历完了。嗯，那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职称？我通通都喜欢，我没有一样不喜欢的。我每样行业我都做过，剪接我也做过，是 cameraman 我也做过，场记我也做过，副导我也做过，是演员我也说做过了嘛，对不对？导演更做过了，所以每一行每一个工作我都非常非常喜爱。所以这就应验了导播在2016年踏上金钟奖那个舞台，拿到终身贡献奖的时候，跟所有的年轻人所讲的一番话，我想这番话很重要，你要不要在这里跟所有年轻人再讲一次？好，我期许各位年轻朋友，在你从学校毕业出来以后，你要选择你的职业的时候，要慎重的考虑我提出的三句话。第一就是Do what you like， 做你想要做的事。是 ，like what you do， 要喜欢你所选择的事情。然后 life is good， 那你生命是非常非常美好的。所以是做你所爱，爱你所选择的，然后生命是这么的美好，美好，因为它整个应验在您的身上，所以你现在一直保持年轻的心。对，因为持续在创作。我觉得这个是真的好棒哦。我虽然年龄已经到80了，可是我心态还在停留在40以内。真的，导播比我还年轻。就是因为这个戏剧
充满了我的内心，就是完全热情。因为我们做戏剧真的，说实话，体力上真的非常辛苦。对，可是如果你怀抱了一个热情、热忱来看待你自己的创作的话，是真的非常非常有冲劲的，对不对？就一直往前，一直想要创作更多、更美好的东西、更美好的创作给，不管是电视前的或是电影作品都一样，对不对？我们都希望做更好的作品给呈现给大家。那我记得导播曾经说，因为你觉得说电视，很多人对电视有误解嘛？嗯，电视有误解。那啊、哦，是这个误解很深，而且很对我的这个电视工作者来讲是很大一个挫折。是，就是说很多的家长，很多的社会人士都认为电视不是一个好东西，是，而且小孩子绝对不能看电视，因为看电视会学坏。嗯，那我觉得这个对我们这个行业的打击非常非常大。没错，我们一定要期许自己把节目做好，要把电视成为一个每家每户每个人通通要每天必看的东西。是，然后所有的学问、所有的资源、所有的道理都会从电视里散发出来，所以每个节目大家的工作人员都要努力朝这个目标去做，千万不要做负面的东西。嗯，这个责任很大的。没错，你看我们要一个好社会，一个优良社会，靠着借着电视这个工具要制造一个优良社会是一定会成功的。谢谢庞导播，希望大家都能爱看电视，因为电视会是我们最好的朋友，也是一本最好的书。嗯，也希望我们持续做更好的节目给观众朋友。对了，谢谢导播。啊，这个单元叫做人文有意思，我第一次就可以访问到我的贵人，让我觉得这个节目真的太有意思了。所以导播，你要不要给我这个新手一个建议？啊，我觉得，你不是新手，我不是新手，因为就拿我来说好了，我以前是从广播开始打基础，后来才转战电视。对，那现在广播已经比较陌生了，可是你这位小妹妹，我刚才从这个节目里看起来，你是一个非常优秀的节目主持人，所以而且你有很多的经验，在电视已经有了很好的成就，现在跨行两个业，哎，是非常驾轻就熟，希望无限。耶，感恩导播的祝福，也希望我这个广播新手新鲜人呢，也在每个礼拜的礼拜六早上7点可以换大家起床，然后跟大家一个心灵上的深呼吸，也希望大家都会锁定我们的节目哦。